天有个门牌号码吗？欢迎来到梦想街57号。年纪改革究竟应该要怎么样改？国是会议呢，昨天正式的一个召开。那么，这个场内的话呢，所有的这个委员呢，其实呢都提出了他们的看法。另外，场外的话呢，则是闹哄哄的，很多的抗议团体呢，对于这一次的一个年金改革呢，都存有他们自己本身的一个意见哈。到底年金改革该怎么改？那么政府这一次呢，所端出来的一个改革的方案的话呢，是不是符合社会大众的一个期许？我们今天呢，特别邀请到了我们年金改革委员会的委员叶大华叶委员，欢迎。叶委员，主持人好，大家好。好，另外呢，还有全教总的副秘书长罗德水，罗秘书长，欢迎罗秘书长。好，首先我们先给各位来看一下哈，这个缴的多领的少，延后破产。哎，本来是说这个延后可能会30年哈，或者是说不会破产。那么到底会不会破产？哈，我们的年金到底呢这样子改革之下的话呢，到底会不会破产？那么年金大砍数刀之后的话呢，到底割到了谁的肉？那也吃到了谁的肉哈？现在呢也存在着一个世代的一个纷争，另外呢也存在着这个所谓的职业类别的一个纷争哈。这样子改革下来的话，每一个人都不满意哈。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次的改革呢，到底是怎么来改？有关于军公教以及劳工的部分的话呢，现在缴的多领的少，那么到底未来年轻的世代呢，能不能领得到？谢谢，每个人都支持年金改革，问题是怎么改？会不会改得更好？有没有信心？我没有信心。为什么？教改也没有改得更好，税改改得更差。所以这个年金改革会正确的方向吗？哦，我们先看一下啊，因为马上年金啊，各项的年金都要破产，对不对？所以要破产，一定从这五大因素。第一个，你一定要薪资采计的时间拉长，比如说公务员，退休之前啊，假设我退休之前大班。我用这个计算，以后要拉长到15年，啊，15年的话拉长，你这个薪资计算的金额就会怎么样下降？再过来所得替代率，闹安呢？周休7天的人领的还比周休2天的人多啊！我们看到真的离谱啊！所得替代率85%，未来啊16年之后要降到60%。但是还有什么呀？进公教还有三节慰问金、年终慰问金，还有一个，你知道退休以后啦、啊，那个、啊、公务人员呐、啊，薪水调涨、欸，他也可以调涨、欸、这个干嘛凶悍？连退休的人员的对啊，他们你都没有工作了，为什么退休金都还可以调涨？你薪资涨关你什么事？好，不合理。再过来18%，哇，这个每年呐、啊、花800亿了哈。6年后要把它砍到零，对不对？再过来，你提拨的汇率啊太低了嘛，所以逐步的从啊这个像公务人员的话，公教人员12%提高到18%。好，这四大因子。再过来很重要的，什么时候退休来领？以前啊太早嘛，结果55岁你就啊你公务人员你就才开始领，哇，给你活到嘛95岁，那还得了，对不对？现在以后公务人员。65岁以后才可以申请退休开始领。那老师因为有一些啊这个关系啊，比如中小学的这个60岁，好，你因为教小朋友嘛，好，所以可以60岁。再过来劳工的部分，这一次劳工啊动得比较少。你看哦，薪资采计的话呢，从5年拉长到15年，保费从9.5%每年呢、啊、增加0.5%，最后也会到达18%啊。那秦岭的这个年龄的话，65岁，所以整个这一次的年金改革呢，各个这个职业的行业呢，通通都影响。但是我有几个看法啊，我觉得这一次啊，不要柿子捡软的，硬的啊你不敢碰。有人讲说，为什么民进党执政啊，跟国民党不一样，从金公教到刀见骨，因为金公教本来就不是他的票，劳工是他的票。但是其实各项的年金当中最早会破产的是劳保，那你为什么不敢动？因为这里的票多，对，所以他们说这一次啊滚动式的这个调整之后呢，5年后劳保要再次的来修正，5年后就我就所以等于是说这一次改了以后5年之后还要再检讨一次，要再改一次。对，重点是5年后的时候我第二任期了，对，假如我连任成功的话，第二任期再来讲，我没有包袱了。选票的考虑，再过来这一次，我觉得对年轻人真的是很不公平。我们看啊，年轻人工作的时候薪资已经倒退了，
结果退休之后，你居然迎接的是什么年金的破产？现在像小圆这样的，哦，45岁以下的啊，我这样缴，我马上汇率就要提高，不管我是公务员，我是劳工，反正我45以下，我是不是汇率就要提高？啊，我本来薪水就赚了一点点，然后我汇率提高，我可支配的所得就更少，我就不敢结婚，不敢养小孩，所以年轻人的话缴得多。但是呢，会不会你缴了16年以后呢，马上你的所得替代率是不是啊？是不再是现在的80%、60%？所以缴多领少，甚至领不到。所以这里啊，整篇的来讲哈，我觉得这一次的年金改革，老一辈的没差，年轻的人呐，被当提款机，所以应该要有后面整体的配套啊，帮助年轻人啊，比如说年轻人的这个创业啦，或者住宅的这个贷款啊，甚至成家立业啊，一养小孩这个部分啊，应该要给他们的一些的这个优惠跟补贴来弥补这一部分。如果你是年轻的一个世代的话呢，你可能现在呢才刚踏入社会，那你踏入社会的话呢，你可能直接面对的呢就是你的费率高涨的一个问题，可是呢费率高涨的情况之下的话呢，你难保呢这个未来你要退休的时候呢，你可以请领到这个劳保的一个年金。针对这个所谓的年金的一个改革的一个方式，那台湾世代智库的也做了一个民调，这边的民调数字的话呢是非常的有趣的，有关于军公教的部分呢，关于18%的这个退场的一个调降的话，逐步的一个退场呢，有高达半成以上的人呢是赞成的，但是呢对于有关于这一个这个军公教人员他们的这个所得替代率逐步的降到60%左右的话呢，其实对于这部分的话呢，其实在民调数字上面呢，赞成的人呢有48%，不赞成的人呢也有高达48%左右，就是一半一半。我问一下这个秘书长，针对于有关于军公教的一个改革方式的话呢，可以很明显的看得到，就是逐步的改18%呢，这一个在6年之后的话全部都砍掉。有关于所得替代率的话，现在呢为人所诟病的有关于所得替代率，甚至有一些这一个军公教人员他的所得替代率呢可能可以高达100%以上，甚至超过了100%，那因为加上那个18%啦，那现在呢要逐步的调降到60%，那对于不管是已经请领到的人或者是未来的这个军公教人员的话呢，他们其实呢反对的声音其实还蛮大的。好，我想首先要先澄清一下，其实经过阿扁跟马2-3次的18%改革以后，目前为止已经没有那种破百的所谓的退休公教人员，早就没有了，这件事情要先澄清。第二个，蔡英文政府这一次的改革，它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其实它这个改革的措施是跟马英九一样的，他把马英九骂得一文不值，就是讲说你多缴少领晚退，蔡英文版本一模一样，这是一模一样的版本。所以我觉得我们看不到一个改革的愿景，我们的组织是支持一个合理改革的，但是很显然这个改革有很多不合理。我来讲哪里不合理，主要有这几点。第一点，它的改革没有办法确保基金永续，就是那么大费周章砍得那么深了，结果基金还是会破产，劳保一样125年破产，还是最先破产，因为就是刚才蔡总讲他没动到退补，跟就交易人员的退补132年，公务人员133年，这什么意思？现在40岁以下的台湾人，不管你是军公教劳，以后你退休可能都领不到退休金，那请问你，我们要这种改革做什么？这个确保基金永续是民进党政府他所接诸的这种年金改革目标的核心目标，你第一个核心目标就打脸了，所以他后来又讲，我们要用5年、10年这种滚动式的调整机制让它平衡。我们很担心，为什么？因为你现在并没有公布，请问你5年以后、10年后要怎么砍？年轻人也不知道，是不是再砍一刀？所以其实这个滚动式的调整机制，这也可以讲一下。目前为止，其实我们的劳保、我们的退补都有所谓的滚动式调整机制，都有，并不是没有。那为什么还会财务危机？因为从来没有被执行过。比如说退补，从84年成立到现在20几年，它每一年有一个精算的一个费率，实际的费率跟精算费率都有落差，这个就是政府要调的，它都不调啊。
这个就是机制，为什么不调？那你现在过去二十年都不敢调，我怎么敢相信你未来五年、十年后你要调？请问你要怎么调法？先公布。所以这个是第一个问题，没有办法确定基金的永续，那这个就是对年轻人伤害最大的。年轻人是缴了一个共同账户制的基金，结果缴了三十年以后，他还是领不到。请问你，我们会支持这种改革吗？这第一点。第二点，台湾的退休制度之所以那么乱，主要的原因是制度设计我们就是职业分立的，劳工、军工、教都不一样，甚至还有国营事业、农保什么，全部加一加有十三种。所以这种制度纷乱的这种制度会造成有些人的替代率比较高，有些人比较低。但是军工教的替代率比较高，这是事实没有错，重点是它的费率也比较高。军工教不是白白去。有关于费率的问题的话呢，我们待会也要来研究一下。就是说这个费率的话，劳工朋友他们其实也有说法，就是说劳工朋友们的话，他们也觉得说，哎，不是因为我们缴的少，而领的少的一个问题，本身的一个计算的一个公式的话，它就不一样了。我现在讲这个齐头式的假平等是说，本来军工教就是比较高，劳工比较低。你一个有能耐的政府，你应该把劳工拉上来，他不是嘛？他是把军工教压下去啊。所以这个就是一起均平，是一起均平嘛？所以这个是齐头式假平等。好，我问一下那个秘书长哈，这一边的话呢，有特别针对有关于教师以及公务人员哈，他们的一个年资的一个计算目标的话呢，是退休前的十五年的一个计算的最高薪资的一个标准哈，十五年的一个薪资的一个标准，这个呢是公务人员。然后老师的话呢，老师的一个计算方式也是这样吗？那这个是已经确定的，还是这个是他公布的改革版本？那我要稍微解释一下，因为刚才蔡总有特别指教说哪有用最后一年，其实原来制度设计都是有它的用意的。为什么它是用会随着这一个公教人员的调薪去调？其实主要原来制度设计是为了抵抗通货膨胀。你原来退休的时候可能一个月一万啊，你现在没办法生活啊，所以它原来制度设计是有它的脉络的，并不是图利。但是它这次就是要把它拉长，变成十五年了。对，那我们认为十年应该就够了，不要拉到十五年这么长。因为你刚刚有特别提到哈，这一次的话呢，其实我们看到了政府的一个改革方式的话呢，它有一点齐头式哈，就是不管是公务人员或者是劳工呢，它的一个计算的一个年资的标准都是以十五年为计算的一个标准。另外呢，有关于调涨它的一个费率的部分的话呢，都调涨到18%哈。我问一下这个委员哈，那劳工朋友在这一次的这个改革里面的话，我们看到的其实呢，最大的一个改变的话呢，其实就是这个所谓的薪资计算的一个标准。准哦，算十五年哈，那十五年算下来的话是180个月吧哈，本来是用60个月的一个计算的一个标准哈，那么这里面的差距到底差到哪边？如果用十五年的一个计算标准的话呢，下来算的话，对于劳工朋友们来讲的话，会不会吃亏吃得很大？因为呢，劳工朋友他们的一个计算的一个薪资的一个标准的话呢，很有可能呢，他不会是在往后的那个所谓的五年或者是十年的时间，他会薪资在最高幅哈最高的一个位置。那么有公务人员的话，他有可能是出现这种状况哈，就是我做的越久的话呢，我的职位呢可能会越高，那我的薪资呢就会越高。可是劳工朋友不一定啊，劳工朋友的话呢，今天搞不好很好，那明天搞不好会很差。那这样子的话，对于劳工朋友来讲的话呢，这十五年的话呢，延下来的话呢，其实它的一个计算方式的话，很有可能会拉低它的一个薪资的标准啊。对，我想军工教跟劳工在这个薪资采集上最大的问题就是，军工教的确它是一直往上，随着年资它会往上调薪的，但是劳工不是，劳工毕竟是一个自由市场，所以其实它会起起伏伏。但是其实在这次改革它拉得这么长，事实上已经比 OECD 国家来说，很多国家其实都是很如实的反映你终身的平均薪资。好，那这样才能够真正的去换算出来到底你的在职薪资的那个所得替代率是多少嘛。那这个部分我觉得说我支持说可以拉到十五年，是因为如果你今天是实际上真的是按照你投保集聚，你的雇主帮你做是这样的一个投保集聚的这个提缴的话，这个部分的影响不大。
但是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就是高薪低报的这一群劳工朋友，他有一定的朋友，特别是有200多万的职业工会的朋友，他们大概就会属于是这个阶段拉长这个薪资采定。这个问题到底有多严重？这问题的话会导致说我们的劳保的一个年金的话破产的一个原因吗？因为用六十个月的计算的话呢，当初他们考虑到的一个原因点的话呢，其实就是如同委员刚刚所说的哈，就是过去很多的劳工朋友们，他们其实呢在这个年轻的时候，或者是说他要投保的时候呢，雇主都用很便宜的一个投保的一个费率帮他投保。那到最后面那个60个月呢，他可能呢才用最高的薪资下去投保，以至于呢我们的政府的一个投保的一个费用的话呢，其实它是短收的。对。所以现在这个状况就是拉长，当然会对这一些高薪低报的劳工朋友会有影响，但是基本上它并对于这个劳保的破产速度并不会产生很巨大的影响了。对，应该是说最大的在这次的这个劳保的这个部分的影响事实上不算大，大概只有这个部分的冲击是比较大，另一个部分是保费的调整，现在就是劳工朋友是 0.5% 逐年提高这个费率，那军工教是1%，那劳工朋友这个0.5%大概是也是拉长到最高到18%，那如果他有提到说还是要看这个到时候的这个保费调整的机制，它是浮动的，所以到时候如果说他说他要再精算，假定到了18%，如果已经大概可以达到平衡的话，不会再调。委员，如果这样子一调的情况之下的话，我们可以拉高我们的所得替代率，可以拉高到多少？劳工朋友哦。目前来说，其实这个就是刚罗老师在讲的。其实因为我们的这个职业年金的给付公式，事实上差这个部分实在是很复杂了。那劳工跟军工教其实不太一样。那这次的一个改革上面，基本上来说，它的所得替代率基本上对劳工的这个拉高是没有帮助的。为什么？因为它的最高的天花板并没有被打开。它现在其实往下的是下压的是这个所谓的采集期间拉长，另一部分是你保费还要多缴，所以它的所以你的天花板如果没有把它打开来的话，你要拉高它的所得替代率是不可能的事情。对，然后现在我其实也接到蛮多这个白领阶级的劳工朋友，他们是很希望趁这个机会把这个天花板打开，但最大问题是资方会觉得增加他的负担，如果还是维持现在的1:7:2这样的比的话，所以他们有提出来说5:5，那我自己是觉得说也许应该考虑下一波要做这个劳保跟这个劳退的采集的整合式的年金的时候，也要考虑这个天花板设定上要打开，那可以让这个所谓资方负担可以少一点。好，我简单解释一下哈，那个天花板的话呢，以目前现金的一个制度来看的话呢，那个60个月的一个投保的一个最高的薪资的标准的话是45,800，对。那么在这一次的检讨里面的话呢，那个45,800并没有被检讨到。对。那军工教人员的话呢，那个天花板的话呢是没有被限制的。有吗？有被限制吗？限制就已经限制以后要变成60%了。所得替代率啊，对，就是后来就是要替代率就达到60%嘛。是啊，对，那个后来的修了。那现阶段的话是沒有，现阶段也有啊，有啊，现阶段有吗？75%。现阶段是75%的，明年开始就。但是我们来看一下哈，劳工朋友们哈，如果你现在是一个年轻的劳工的话，那么你未来的话呢，很有可能拿到的这一个所谓的退休金的话，哈，这个年金的话到底拿到多少？所以简单来讲，就是多缴少领延后退嘛。那这个可能大家都很熟悉，可是我们现在对于年轻劳工更担心的是，第一个，我怕我以后领不到，像我现在36岁，我怕我以后领不到我的退休金。第二个，现在这个制度可能会剥夺我们未来的加薪机会。那为什么会这样讲呢？我们简单来说一下，以这个例子来讲，假设呢，今天我25岁，那我今天进入职场的话，预计要工作40年，大概65岁退休嘛。以现在的这个规定来看的话，那每年的薪资成长率大概2%，换算了现在目前25岁平均的投保薪资26,289块来计算的话，简单来说，我大概如果我们25岁这样的一个劳工的话，一年的平均的加薪幅度大概是500块到1,000块，用简单白话来讲。那以这样的一个加薪幅度再去计算我们一个投保薪资未来的一个退休金的话呢，我们简单来算一下，基本上呢，原制就现在的制度的话是在9.5%，我们刚好提到嘛，9.5%，那每2年调升0.5%到12%，这是目前的一个制度。所以我40年如果我退休之后呢，之前的话呢，我大概要缴44万，那我可以领到多少呢？以现在的制度来讲，我们刚刚讲嘛，45,800的天花板。那乘以1.5%这个公式乘下来，再乘下年资，乘下来是28,396块，这是目前的一个制度哦。可是，一改之后呢，改成什么样子呢？我们来看一下，
一改了之后呢，现在9.5%，每年调升1%到18%，之前12%哦，现在变成18%，我缴的钱变成659,093块，等于说我40年下来，平均下来，我每年平均多了5,296块，这个有什么意义？我简单等一下再帮他解释。可是呢，这样的一个解释，这样的一个新制之后呢，会造成什么样的情况？我们刚刚之前讲5年嘛。那现在变成15年，拉高成15年之后呢，我每个月可以领28,317块。为什么它差距不大？因为我们如果因为它上面有一个薪资天花板，对，45,800，所以呢，我每年只增加薪500到1000块的话，我大概加薪到差不多在第15年、第16年的时候，我就已经达到天花板了。我后面再加薪多少，还是一样45,800。所以呢，15年下来的话，还是跟之前这个原制是差不多，但是呢，20年之后就有差别了哦。20年之后，我就又少领了大概1000块左右，变27,630块。25年的话呢，少领更多26,794块。所以呢，我简单算一下，如果是15年的话，每个月大概少领79块嘛，所以大概少领14000而已。但是到20年的话呢，少领138000。到25年的话，少领288000，这是我们少领的部分。但是我要强调一点，就是我们刚刚讲嘛，改革之后呢，基本上呢，9.5%变成了18%。中间我们每个人平均分摊的费率是721嘛，大家都知道嘛，721就是企业7成，那我们自己要缴2成，那政府负担1成，你知道吗？如果说以这样的一个情况来讲的话，我们现在平均缴了5000多块嘛，我们是这2成，对不对？那企业是不是相对来讲它要增加3.5倍？对，但增加这3.5倍从哪里来？他未来如果要加薪的话就没有了啊，大家懂我的意思吗？我这个钱我就直接付掉我这个劳保还要多负担的部分，我哪里都拿钱来加薪。所以我们担心的是我们现在未来有可能领不到，因为现在改革还没有结束。那我们现在如果每个月要加薪1000块的话，这1000块有可能都被这个劳保费率给吃掉了，这是我们比较担心的部分。委员，是不是因为是雇主的关系哈，所以那个天花板是没有办法被打开的，会增加了所谓的企业的一个成本。那如果一旦这个我们的天花板没有打开的话，那么是不是所谓的所得替代率以及劳工的退休金，你要让它涨上来的话，可能性很低？对，因为它限制在那里了，所以雇主是有提到说，他希望是跟 OEC 国家一样嘛，就是不然你就是全部都用终身嘛。对，那不然我觉得其实有很多高那个月薪很高的这些白领劳工，其实愿意多缴，他可以，我是认为是可以累进的方式啦。那不要就把它限缩在那里，因为其实这一次的目标是希望也能够拉近给付差距。就是不要职业别分立设计跟军工教差这么多，等于劳工的天花板是军工教的地板。可是这样子一改的情况之下，其实是直接把军工教拉下来，但劳工并没有把它拉上去啊。是大砍跟小砍，对啊，差别。但是再怎么样，现在的版本依然还是劳工的天花板变成军工教的地板嘛，所以这个所谓的职业类别的分立设计的确是造成我们现在年金改革非常不容易的原因呢、啊。好，我们待会还要来仔细看一下哈，就是这一个年金里面的话，请你退休金的人口数里面哈，他们的一个变化到底是如何哈？劳工朋友，请领的这个退休金到底有多少人？那么军工教人员到底有请领多少人哈？但是直接冲击到的呢，可能是年轻的老师哈。年轻老师的话，他们工作35年的话呢，未来如果是一旦改革之后的话，他退休金到底能够领到多少？其实现在这些改革在讨论的冲击的都是年轻人。我们也从这个年轻的教师的情况来看哈，假如说他30岁念到硕士毕业哈。那就像刚才那个秘书长讲到的，这个老师的这个薪水算法呢是比较复杂的一个公式，他们是用这个薪点去看哦。那假设说他一直升到后面最高的薪点到这个本俸是48,415，就不再调升的话，我们来看看他的限制跟后面的薪制会产生什么样的差别啊？他现在每月所缴的这个费用呢，是他本俸乘以2之后，再去乘以这个12%的费率，然后他个人负担35%，大概一个月缴的是3,474块。可是呢，薪制呢会逐年调升到18%。好，那18%之后呢，他这个相同的这个薪水48,415不变的情况之下呢，他每个月呢等于多缴大概在1600块左右。好，那总共呢，他一直到平均这个保到后面的时候，他大概要多缴了68万多的这个保费，好，算起来是这样。那可是他可以领回多少呢？目前来看啊，他是用这个本俸，好，就是最高前退休前的这个本俸。那当然，像刚刚秘书讲，可能有后面这个通膨的考量哈，这个本俸去乘以2之后，再去乘以他这个基数，再去乘以他总共做了35年的这个年资呢，他大概是可以领这个6万多块钱哈。那
如果说以最高十五年平均本俸去算的话，他每个月是领这个刚刚讲这个六万多块钱。那如果以最高二十年平均来看呢？可是你现在拉到限制来看的话，最后的结果如果以二十五年这个最长余命十五年去计算的话，他总共呢会产生少领这个六十二万左右。所以你从这个情形来看呢，他也是一样进入一个情况，多缴少领还延后退。哎，我问一下那个秘书长，这里面的话，他好像没有计算到另外一个公保，对，另外一个那个60%的嘛，对不对？对，就公保，我现在就是要讲，接着这样子来讲，就是说，我们现在其实是有两笔费用，就跟劳工有劳保跟劳退一样，我们有公保跟退补，退补是月退，就是您诚如您所讲的，公保是一次给付，他这一次改革，他要把公保给年金了。公保明年开始实施年金，就所有以后年轻老师全部都是领公保也年金，然后退补也年金，两个加起来，所以这两个加起来都算月退休所得，然后一样，如果超出他设定的天花板，就会砍，对，就会砍退补，所以我才会讲说这个是叫做偷天换日。所以用公保去救退补，所以我们这样子看的话呢，其实会这个，所以年轻老师比这个还要领的来少了，还要再少，至少少一万，会再少一万，是不是？至少本来会领到多少？67781啦哈。然后改革之后的话，十五年平均的话呢，也是67781。如果按照刚刚秘书长的一个说法，他这个年轻的老师的话，可能只会领到大概5万多块。应该再澄清一下，这个算法基本上是。不是很精准，但基本上是这样子，因为他这一次的改革是连被乘数也改了，就是改成十五年平均，然后替代率也有一个天花板，所以只要这个是现在穿出来是这个金额，但是超出天花板就会砍，那再加上公保年金再加进去还是会被砍，所以这个退补的金额还会再降低，不可能领那么高，三十五年以后也不可能领那么高，所以我们才讲说这次改革是很不合理的地方。公保是我们现在台湾的各个退休金制度里面是唯一没有财务风险的问题，它是完全准备的公保基金。嗯，它现在就把公保给年金，那退补是有问题的，是会破产的。反而拖下水。对，他把公保的钱拿去救退补，所以我讲这是偷天换日嘛。所以这个等于是我本以这个年轻老师来讲，他本来如果按照这个制度，他可以领170万的公保。嗯，30年就领170万领走，35年会更多。就可能就200万，他就领走了。现在这笔两百万这笔钱没有了，因为已经把它换算成月给付加到退补里面去了，然后两个一起算，两个一起算在一块了。这个是这一次改革很多人没有看到的关键，这是很重要的，因为这样子等于是压缩了，你等于缴两笔保费就领一笔退休金了。对，简单讲来讲是这样子。我们待会呢再好好仔细来看一下哈，里面的话呢到底那个所谓的这个。公保啊，以及劳保哈，还有这个公务人员的一个保险的话，差距到底差在哪边哈？但是呢，我们也给各位看一下哈，刚刚看到的是教师哈，那么公务人员的话呢，包含了这些高官哈，那么高官里面的话呢，现在还在检讨了哈，现在还在检讨有关于法官哈、法院的哈，那是司法改革委员会里面，那又是另外一个哈。那他们的一个这个退休金的话呢，又要怎么样去计算？但是直接冲击到的是公务人员哈。对，我们帮大家来算一下哈，这个公务人员的话呢，各个职等里面的话，如果一旦改革实施以后的话呢，他们到底少领了多少？很多公务员就认为说，这个改革之后，没有人想要当这个往上爬的公务员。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状况？我们给大家试算一下，这是适用旧制，因为旧制还有包括有新制跟旧制的问题。那我们试算的条件是任职三十年，目前任职三十年。我们政府是预算是所得替代率从67.5%逐年砍到52.5%。好，我们用这样来试算，以前的这个改革之前的这个所谓的主管跟非主管，即使是你的这个职等一样，或是年功俸点一样的时候，他的退休金其实会有差异。但是改革之后呢，其实已经没有主管跟非主管之分，所以主管跟非主管之分是一模一样的。那加上说，我们目前很多旧制它有所谓18%。那所以我们第一年的话18%它就已经降到9%，那加上说它第一年的所得替代率是67.5%，所以我们算出来的话是变成是71651块，相较于它之前改革之前的话是减了21%左右。那我们可以看到说，其实从不同职等来看的话，你都可以看到说主管级其实被砍的比较多，主管级被砍的比较多。那所以很多人就出现说，那我过去当主管的话，这一次是变成首当其冲的一个状况。我们看到过去的有主管跟非主管之分，
新的就已经没有主管跟非主管，但是因为他所得替代率还是要往下降，所以第一年降到 67.5% 的时候是变成是68,945块，减了5000多块。那你们看到一直降，降到第25年的时候，他降到25%，也就是说他其实主管非主管，他的其实是大家都减的幅度是一模一样的。你可以看到减的幅度都是一模一样的。减的幅度都是跟之前的混乱的程度是不一样的。那未来新进的工作，新进的公务人员，他们的所得最重要就是年资，年资才会有差异。跟你的职位没有太大差异的时候，就会造成说文官体制好像有一点被扭曲的一个状况。所以那个人才的部分的话呢，可能就会被人才，有一些人才的话，他们可能就不愿意再对，因为未来的公务员的计算方法最重要的是年资嘛，不是他的职位的问题嘛。我们可以看到职位差异，其实所以我只要待得久就好了，我根本不需要在那边努力奉献。对，所以会出现说一个这个公务员搞不好会未来会因为这样子会遭到一个整个体制扭曲的一个状况。好，这里面的话呢，还包含了人才的培训的一个问题，人才的任用的一个问题。这个问题有点复杂，怎么复杂？首先哈，第一个是所有的先进国家都是这样子设计的，你高所得替代率就低，中低所得替代率高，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因为牵涉到公教人员的薪水结构，它的麻烦点是在哪里？公教人员并不是全薪纳保，它是用本俸去纳保，所以其实本来退休制度并没有主管跟非主管的差异。之所以您刚才讲那个是之前马英九的版本是错误的，他让主管少砍，基层人员多砍。这一次其实没有犯了这个错误，这一次我们要凭良心讲，他没有犯这个错误，因为他回到本俸。但是出现你刚才讲那个问题是没有错。刚刚我们看到那个本俸的话是有主管加级的本俸吗？没有，是没有的吗？主管加级是归主管加级，因为本来算退休金，它的概念是这样，这是一个老年经济安全。我在职的时候，我当不管当什么主管，我退休以后都是退休人员。对，我如果是基层人员，我退休也是一个退休人员，全部只回到本俸。简单来讲，你怎么纳保就怎么算给付。所以这一次的改革，他没有把主管这个变数算进去。基本上是符合学理的，因为我们本来就没有把主管这一笔钱拿去纳保，对，那你主管没有缴比较多的费用，为什么可以领比较多的退休金？本来制度设计就是这样子。刚刚那个秘书长有特别讲到，就比如说教师的话呢，其实他仅仅了两笔钱，一个呢是退辅金，另外一个呢是公保的基金。对，那其中呢这分成这三层哦，就我们刚刚讲基础年金、职业年金跟自愿保险。那第二层的职业年金，基本上他现在就是采用所谓的确定提拨制。那确定提拨制的话，基本上就是我们现在。每个月他创建另外一个账户嘛，所以呢，每个月那个我们老板呢都帮我们缴6%，所以呢每个月缴，等到我们年纪退休的时候呢，这6%就可以拿给我们。那怎么给呢？就每个现在是每个月来给嘛。那这个退辅的话呢，是采用部分的提拨制，就是劳方跟资方政府的话都有提拨一定的金额，所以这是属于是部分的部分。那劳保跟公保这部分的话是属于确定给付制，那就是说我们现在每缴的钱呢，基本上他之后退休之后是每个月确定会付给你，那付到你死了之后，那可是公保就比较特别情况嘛，还没改之前是养老年金一次的给付，那这是比较大的一个差别。这里面的话呢，一个是确定给付，一个是确定提拨，这边的话是确定提拨，这边的话呢是确定给付哈。那我问一下这个我们的委员哈，委员现在目前的话呢，退休人员里面的话呢，请领退休金的人员哈，在人口结构上面来看的话，劳工以及公教人员的话，占多数的是哪一块？我这边有一张图哦，其实就是在讲，就是我们现在以年改会在20次的会议里面提出来的资料，然后就换算出这样的一个圆饼图。这里面会看到说，目前大概有将近330万人的退休人口，那这当中呢，我们一年大概会给付大概将近5400多亿的这样退休金。那如果从这个军工教朋友从这边可以看到，就它占整个总退休人口大概就只有13.2%，可是呢，他领走的这个退休金占整个的比例来说是55%哈。那另外如果是相对来讲，国民年金跟劳保好劳工好这些加上农民的这个农民津贴，大概这个人数里面有293万，占总的退休人数大概有将近80%到90%。那这但他们领走的这个退休金呢的比例，大概是整个大水库才只有领走了45%。所以劳工朋友们哈，这些退休组里面的话，总人口数是293万，但是呢，他请领的退休金的一个总额的话呢是2443亿，对，但是呢，军公教人员呢，
这个人口比例呢只占了13.2%哈，却领到了大多数的一个退休金的一个总额哈。对，好，那我再问一下哈，就是实际上退休人员里面的话呢，领到这所谓的高额退休金的人员，所占的比重的话是到底是多少？我们从这里这个表就可以看到，现在我们的年金制度分立，因为职业设计的分立造成的结果就是退休人数跟年金的支出是呈现逆分配，也就是从这个图里面你会看到，大概领10000块不到的退休金的人呢，大概有还占了将近220万。那真正领到40000以上的这个退休金的人口大概只有31万。那所以我们会看到说，事实上有非常高比例的，大概还有220万，将近70%左右的这些退休老人，他领不到10000块。也就是说，其实刚刚那个图有一点问题，就是第一层基本上并不是叫基础年金，我们现在其实第一层是比较是叫社会保险制啊。好，那所以真正的基础年金，我们现在谈的是要挖地下室，真正是说在要保障这些会落入这个所谓老年经济贫穷的这些老人，那他们可能现在连月退金10000块都不到，所以现在我们在谈的是基础年金。其实在这个逆分配里面的话，真正需要被照顾的人是这一个人，反而是对139万。人就是每个月呢领这个5000以下的这一群人，那他其实是真正呢要被照顾到的人，可是呢实际上改革之后的话呢，他们未必能够真正拿到这让他们的一个退休金的话往上提升，反而呢很有可能呢把这一边呢稍微拉下来，可是实际上呢这一群人的话呢其实占了哈只有有多少人啊，五万每个月领51万的话呢，将近有26万人，对对对，领到了2160亿，所以呢，它其实是呈现一个逆分配的状况，财富分配不均以及资源分配不均的一个问题。对对对，所以现在我们一直在谈说怎么样去照顾这些月收入不到10000块的，将近有220万的这些老人，那不只是现在要照顾，包括未来这些年轻世代，现在在这个非典就业市场起起伏伏，这些年轻人他们有可能。未来有可能会沦为这种所谓的贫穷的老人这个状况，所以我们一直在强调说，这次年改并没有把基础年金放进来讨论，这是一个错误的方向。我们希望将来就算这次没有纳进来做讨论，希望在2年后的这个劳保跟劳退制度的讨论的时候也一并并进来。为什么？因为这一块才是我们在讲的公共年金制度最核心的精神，怎么样去保障这一些所谓的经济贫穷的老人，他不会落入这个经济的贫穷线。对，来，秘书长，我觉得既然都已经在改革了，然后我觉得没有必要再去斗争军公教了。好，现在政府应该要做的是，真的要把基本工资也提高，让年轻人敢结婚、敢生小孩，买得起房子，长照做好，我觉得大家会更支持年金改革。而不是你完全没有心力，然后一直在砍，那当然大家会有意见。刚才那个图其实有一点问题了哈，就是军工教的退补其实也是确定给付制，并不是确定提拨制。我们现在台湾只有劳工退休是确定提拨制，这个人类的制度没有那种十全十美的。确定提拨制，大家常会讲说啊，他没有财务风险，不会破产。确实，因为他一个人一个账户啊，我就一杯水啊，他的所得替代率低，他的缺点是这样，所以他等于把风险转嫁给每个人。确定给付制本来是一个好的制度，但是在台湾因为很多种种因素它运作不下去，所以现在才要改嘛。那最后一点时间我呼吁一下，我觉得我们是法治国家，民进党政府他现在要去做年金改革，到最后总要送到立法院。我觉得立法院，我们不是立法院，不是行政院的立法局，你虽然是同政党的委员，我觉得民进党委员也要好好去监督你这个年金改革，如果有不合理的，你不能护航，就是说我这个是小英的政策，我就是护航到底。那我觉得在野党也要争气，我现在看到3个在野党完全没有竞争版本，你准备就让他这样子过吗？你能不能提比较好的版本让全民来支持？所以我们期待立法院好好去审，才对得起台湾人民。好，这是年金改革的一个政策哈，这个势在必行哈，到底应该要怎么样改呢？所有的民众都非常的关心。另外的话呢，还有内政部呢提出了一个老屋的一个健检的一个政策哈，30年以上的老屋的话呢，你如果要买卖的话，未来即将要付健检证书哈。我们来看一下哈，如果你要拼这个老屋这个更新的话呢，可能呢会等到那个媳妇熬成婆哈，都还没有这个都更哈。是。可是呢，问题是。
现在的话呢，从化区反而是另外一个热门的热点。没错，这几天在 PTT 上面呢、有人在讨论这个问题，就说，我们现在行政院呢不是在拼都更吗？那小英总统也在拼都更吗？那我如果我一个老宅的话，那未来我到底是要留着，还是要把它卖掉，还是要等都更呢？大家就开始在讨论。那这主要是因为有一个人啊，他有一个40年的老公寓，19到20坪，那4层楼的这个公寓中间的3楼，它位在板桥的新板特区，新埔站那边，它走路400公尺就可以到这个捷运站。他在那个地方，那因为是人家留下来，他想说，那我到底是要把它卖掉呢，还是要继续等都更？那当然，这个话题一出来之后，大家下面就开始留言非常多啦。那有人留言什么呢？就不考虑啦，因为他就把它比喻成说，这个好像旧的房子就好像 CRT 一样 ，CRT 的电视。那过去现在大家都买 LCD 电视，谁要买 CRT 的电视？尤其是现在年轻人啊，他都要买大的啊电梯公寓。那这种旧的房子啊，根本就不用留算了啦。那有人就说，有人提出一个不一样的看法，然后人口会慢慢往从化区移动，然后中心的这个，然后中心和郊区就会重新翻转。所以他认为说，你与其在那边等都更啊，你不如往这个从化区去移动，这样的话对你或许会比较好一点。你像中国大陆很多的城市的话他们就把它分成是老区跟新区。对，没错。那后来呢，整个的这个发展的潜力，对，发展的潜力呢，全部都跑到新区里面，包含了他们的比如说市政中心，对，市政中心呢就直接把它搬到新区里面。对，其实这边的话呢，我们其实可以看得出来像台北也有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对，没错。信义计划区的话呢，当初谁先进去的？是台北市政府先进去的。我们讲一个很简单，譬如说中国大陆的上海好了，浦东新区，现在那个新区发展已经比传统的上海的地区发展要更快嘛。所以重点是在什么？重点在于说，如果你能够找到一个这个从化区，它是重新规划好的。譬如说，举个很简单的例子，时间回到20年前，静雪，我跟你说，你要不要买信义计划区的房子？一定要嘛，对不对？现在我们回去看，现在我们看的话都是这样子嘛。那你要说为什么信义计划区弄了起来？很简单，因为台北市政府过去有一个政府的机能在那个地方之后，这个生活圈就慢慢的形成。加上说，我们看到说，以这个信义计划区来讲好了，它里面还有非常多便捷的交通，包括说两条高速公路。2条捷运，对不对？然后政府前前后后也投入了1700亿，那包括说他在那里面，政府有规划很多的产业在那个地方。当然最重要就是因为有101，那我们的商业重镇就摆在那个地方。那包括说像我们的很多世贸，都在那个地方。那重点是在什么？政府投入资金进去，加上说他有一个产业的这个重镇在那个地方，这个从化区当然就发展的非常快。所以信义计划区很显然是过去我们台湾发展这个从化区中间最好的一个例子。但是这个是过去的事情嘛，那我们这边已经追不上了。对啊，因为目前平均房价129万了，我觉得光是我们自己去想到这个信义区的房子，大家都觉得高不可攀。那既然这个高不可攀的话，那我们要怎么去想说，那还有没有下一个可能是信义计划区，或是这个未来有潜力增值的地方？那我们讲刚才那个例子，刚才那个有老屋的，他是住在新埔。那住在新埔的话，其实新埔附近的话，他可以考虑有两个从化区，一个是在新庄的复都新，因为其实距离新埔站也不远，另外一个就是新板特区，这两个特区。那我觉得这两个特区呢，其实如果以这几年的涨幅来说的话，那新庄复都新涨了76%，那这个新板特区涨了56%，两个都有一段的涨幅。那目前房价其实两个地方也都落在这个伯仲之间。那我们要怎么去看说未来到底哪一个这个产业，哪一个这个特区比较具有发展的潜力？好，到底应该要怎么样看这两个区的话呢，到底未来的发展潜力哪边是比较有潜力的那能不能复制呢？为这个所谓的台北市的一个信义计划区这样子的一个商业的一个模式？休息一下广告之后呢，马上告诉你。欢迎回到梦想街57号。从化区呢，其实有几个优点就是他们的一个这个都市规划比较好，然后呢，建筑的一个这个街道的轮廓呢也非常的清楚，对，没错。所以呢，变成了很多人呢投资自产的一个地方。没错，我们要怎么样评估所谓的从化区会比较好？第一个就是说，当然如果有政府的这个力道加持，那是当然不一样的。我们先来比比看这个新庄跟这个新板特区两个的差异性，因为我们知道说新板这个新板特区是新北市政府
住在那个驻扎在那个地方。那前前后后投入大概1200亿。那未来新庄呢是副都心，那顾名思义，当然是我们中央政府的一些部会就会在那个地方。那中央部门跟这个地方政府，当然是威力有差嘛。所以预计要投资2400亿的，在这个地方就投资下去。所以就公部门的投资来说，新庄的投资事实上是比新版特区的投资要稍微大一点点。另外一个很重要的就是说生活机能。那我们怎么去看生活机能呢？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它的交通到底便不便捷。我们先来看一下新版特区，新版特区主要主打就是说它四铁共构，包括台铁、高铁、有捷运、有客运，但是大部分都是这个所谓铁道经济。那客运的话就只有一道线，但是我们可以看到新庄副都心就不一样，它可以说是涵盖了三高、三快、三捷。那三高是哪三高？包括中山高、那细武高架桥，还有这个五羊高架桥，都在这个地方。那三快是什么？快特一快，然后特二快，还有台一线，也就是说有65号、64号公路，那加上台一线在这个地方，所以等于是说它的交通便捷，不只是铁道，不只是公路非常特快之外，你看还有捷运。我们刚才捷运它有什么？机场线。那机场线这个机场捷运线的话呢，到底会不会通啊？听说现在最快的时间可能是在我们过年后的元宵节附近，那这可能这几天就宣布，那马上就要通了。对，这几天就宣布，所以变成是它一个潜在的利多。那重点是在什么？你可以在副都心这个新庄副都心这边，你可以办理预办登机，所以你要出国的话，其实在这边也蛮方便的。有两个地方可以预办登机，一个呢是在这个台北火车站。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在这个新北产业，对，没错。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事实上这个地方还有机场捷运线通过，那也不止这样，未来可能还有环状线，加上现在原本就有的新庄线，所以它其实是交通比这个新版特区其实相对又更便捷一些些。再来就是很重要的重点，你的这个副都心，你的这个产业从化区要发展的好，你要有一个产业在那边加持。如果你没有产业加持的话，没有新增工作机会，那请问你这个副都，你这个所谓从化区怎么发展得起来？我们可以看到新版特区，它就是没有一个产业在那个地方。但是我们可以看到说，新庄副都心的话，它的产业聚落就蛮多的，包括说新北市目前在打造的这个产业园区啦、知识产业园区啦，还有国际创新的产业园区，都落在这个地方。所以它不只是政府投入的多、交通便捷之外，它还有一个产业在那个地方。而且最重要一点是什么？竞选你知道吗？我们现在很多年轻人或是大老板，我要住在这个地方，不只是未来要有潜力。我要这个地方呢，青山绿水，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事实上，我们如果仔细来比较它的绿覆盖率来说的话，你看它有50%，那你看新版特区的话40%，那你可以看到里面的话，非常多的公园啊，什么低碳的这个绿能示范城市啦，还有重点是什么？它还有一条溪水蜿蜒而过。那另外一个，我们来看，我们刚才讲了那么多捷运站的这个部分，你看。台北车站在这个地方，台北车站出去之后，这个我们的机捷马上就可以到达这个新庄副都心，其实距离也蛮近的，10分钟就可以到达这个地方。我们试想，你要找一个从化区在台北市，距离台北火车站只有10分钟的车程，这个一定很有发展潜力嘛。但是你看现在目前的台北市的附近的话，双北市的话，只有副都心是最接近的。那也不止这样，我们如果再放大一点的格局来看，这个副都心是在这个位置。那我们看到说，其实我们台北市或者我们北区有两个非常重要的产业廊道，一个叫做北台科技走廊，就是这一条；另外一条就是。那我们看到说，其实我们台北市或者我们北区。有两个非常重要的产业廊道，一个叫做北台科技走廊，就是这一条；另外一条就是 A 型的轴线的产业廊道，在下面这一条。那你看，它好像形成一个这个，我们看到中间还有非常多的快速道路通过，形成一个 A 字形。这个是这个以前被称为黄金廊道，对，没错。这一块的话，以前是被称为黄金廊道，对。然后这一边的话是往那个板桥那边，板桥那边，所以有两个这个产业廊道在这个地方。那你看这个坐落在这个廊道中间，加上说这边有非常多65号、64号快速道路等等，所以你可以看新庄就是位在这个所谓的我们把它讲成是 A 字形的中间的这个位置，所以它的位置。的确是非常非常的好。那再者就是说，其实我们都认为说，这个我们在买房子的时候都说千金买屋，万金买邻。那根据现在这个他们自己这边看，我们以前都认为说啊，新庄那个地方可能没有很多大老板愿意进驻。但是你看，因为我们刚才讲它的交通便捷，我要出机场，我要去坐飞机都很方便。
所以听说现在有非常多亿万身家的老板愿意住宅在那个地方，因为我朋友现在住在那边，他说最近很多那种侨外人对以及台商回来那边看，因为他们看好这边的发展潜力，而且他们说非常的方便。